大家可千万不要被大风沙的结局给骗了。很多人都说他后半段的剧情还有很多的对话都是对不上的，还有就是电影的原型是有彩蛋的，导演要是把这个彩蛋加上去，电影的口碑和热度一定比现在强100倍。但是导演不能这么做，那最后的彩蛋又是什么呢？还有李红的妹妹到底是怎么死的，在电影里并没有交代过，但是她一定是死了，因为夏然幻想开往天堂的客车上就有李红的妹妹。李红之前那么关心妹妹，导演不可能没有时间去交代她的死因，那么就只有一种可能了，就是已经拍出来剧情了，但是审核没有通过，因为画面太残暴太血腥了。还有就是他们关注的账本可不是只有饭店账本这么简单，一定是和大哥北山那笔钱有关系。那么多的钱又是怎么来的呢？这些在电影里交代的都不是很清楚，这些不是导演不想交代清楚，而是审核部门不让交代。电影能拍成这样就已经很好了。其实我